你要是反对我，就像江西的李烈钧一样，可以宣布独立；你要是反对孙文，也要明确的表示。总婆，二次革命，你宣布中立，为什么？当时，大总统并未要属下参战，宣布中立，正好获敌于不防。一旦大总统下令，即可出奇制胜。总婆，很妙啊！你是军人对吧？军人不可无纪律对吧？军人以服从命令为天职，对吧？请大总统训示。总婆，我看你就别回去了，在陆军部帮忙职权的忙，啊？是。哎，罗先生，完全有道理。我听说总统府在起草一份法令，是啊，你要完全对拥护孙先生二次革命的议员以叛国罪论处。必须得总统府这是违法。这个条款。那我还听说袁大总统办公室里还放着孙先生天下为公的盘子。好，那我问你，袁世凯悬赏20万大洋要孙中山先生的人头，你怎么解释？啊，先生，袁大总统来了。你们不要动，咱们到这边看看。大总统，哎，车主啊，你怎么，大公子也来了？嗨，我这身体啊，老了。哎呀，圣人云：劳心者治人。我看劳心啊，比劳力还要累。你看，就算是治理一个家庭吧，还难免要出差错。更何况治国了。大总统，请。这就行。就拿顿初之死这个案子来说吧，本来能法律解决，可人家偏偏给你来个二次革命，你看。啊，大公子还不扶大总统过来？唉。车主啊，我的难处你应该知道。为了选举正式大总统的事情，我才不想当那个民国的大总统呢。要论职权，他还不如清朝的一个总督。不当也罢。不当也罢。那大总统的意思，不会是不参加总统竞选了吧？车主啊，你的意思呢？我的意思，如果大总统不参与选举，恐怕我们的民国就没有总统了。这想当总统的人多了，到时候还不打破脑袋？可是按照临时约法规定，咱们的选举不是普选，必须要议会提名，才可参选呢。他国民党议员人多势众，他们会选我？孙文已经逃到了海外，日后
有力量和大总统竞争的，恐怕只有一个黎元洪。那我倒不在乎。大总统想怎么办，不妨直说。卓如啊，其实我的心里是怎么想的？没人比你更清楚。先说这孙文，不管怎么说啊，这国家正在搞建设，他竟然发动革命，这是添乱。可我呢，对事不对人。你看，他来到北京，我放下架子，虚心求教，这心不可谓之不成吧？到今天，他送我那个天下为公的盘子，还在我办公桌上立着。还有，就是国民党议员。按理，这2次革命是国民党发动的，我解散他国民党理所当然。我没这么做，为什么？啊？你说我为什么？因为他国民党议员没有跟着孙中山一块儿当叛逆，他们这是支持国家稳定，也就是支持我。我这个人你知道，人家敬我1尺，我敬他1丈，大家互相尊敬，互相支持，没有办不成的事儿。大总统现在最想办的事情是什么呢？先选举总统，后制定宪法。这不过是一个，先后顺序问题。来，坐，来，坐。大总统，我是一直支持你的总统制的，可这总统制也是宪法政治，只是加强了总统的权威罢了。只要是宪政，这有些事情是不能从权的。所以啊，我来找你请教。小茹啊，你这一回国，我也没给你个官儿当，我是一直把你当国师啊。这不敢当。哎，要当。客厅啊，哎，客厅，爹，来，客厅拜过国师。梁先生，请受客厅。哎，大公子。客厅啊，你刚才称梁先生？梁先生啊，糊涂。梁先生是国师，是我的老师，叫什么？太老师，请受客厅一拜。大公子，哎呀，大总统，你非要折杀我不成吗？大公子，快起来！卓如，从今往后，咱们就是一家人了。既然是一家人，就甭说两家话。卓如啊，你怎么想的？跟我说说。先选总统，后定宪法。
也不是没有这个先例。哦，100多年前的美国人就是这么做的。华盛顿就是先当选的总统，后来支持国会制定的宪法。我记得临时参议院选举我当临时大总统的时候，也曾经谬赞啊，说我是民国第一华盛顿，世界第2华盛顿。我去说服国会的议员们。卓如就是卓如，卓如还是卓如。小心啊，这小心。好，小心。来，照着。好。来，轻点，轻一点。好，放这儿吧。慢点啊。轻一点。来，慢点，往后一点，慢点，赶紧找一个枕头，找一枕头垫着。哎呀，先生，这得赶快找个大夫啊！大夫，日本政府让先生上岸了，可这密探把这屋子包围得严严实实，哪个大夫敢来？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，必须马上给我找个大夫来，这是命！快去！好，走，我带你去。走。先生，袁世凯，先生，天哪！有水吗？哦，给我一个水。姑娘，你是？我在这儿等你们的消息，已经等了3天了。你是梅先生派来的女佣吧？太好了，终于有个女人来照顾先生了。可强，先生，3次革命！先生，黄克强，黄克强，3次革命啊！先生，我在这儿，先生。先生，怕是烧糊涂了吧？这种地方可不是养病的地方，得赶紧给先生找一个好一点的住处。没。是啊。先生气色好多了，啊！克强，你看看这个报纸，大多数国民党议员都向袁世凯投降了。这个袁世凯，只要是帮他唱戏，他倒是优待俘虏啊。你当袁世凯有菩萨心肠？当选大总统是要多数国会议员同意。他要是把国民党的国会议员都杀了，不就剩下少数议员，还怎么当选大总统啊？写得好。克强，你在哪儿找的这么个女佣？年轻能干，在我们这一堆臭男人当中，带来了一股清新。你猜猜他是谁呀？谁？说出来不就没意思了吗？你猜猜。她不像女佣。不像女佣？不是女佣，谁伺候你呀？啊？
姑娘，你好啊。哟，是孙先生啊。你整天在我身边伺候着，我还不知道你的芳名。我的名字啊，你早就知道了。你说什么？我哪知道你的名字？我说我的名字啊，你早就知道了。我不知道。贵人多忘事啊，真是一点都不假。国人的眼睛都是闭着的，只有先生的眼睛是睁着的。可是这几天呀，我们的眼睛都是睁着的，只有先生的眼睛是闭着的。哎，他是不对啊！我不要你的东西，我爸爸说了，你是个穷鬼。哎，你是茶里的那个二丫头？对呀，我就是宋庆龄。哎呀，没想到女大十八变变成这个样子。你过来。你就是宋庆龄，真是女大十八变，认不出来了，认不出来了。什么？哎，把衣服都洗了？你那些衣服啊，要是再不洗，我这个秘书还不被你给熏死？衣服很臭。你当我的秘书？爸爸让我来的。我从美国留学回到上海，正好赶上您出国了，爸爸就让我追来了。民国成立以后，国民党松松垮垮，党员无务纪律。我说句丑话，我说话都等于放屁。终于导致2次革命失败了，民主共和被强奸。这是我党几十年奋斗的共和革命的成果，丧失殆尽，丧失殆尽。我这个党章草案，我的意思，国民党更名为中华革命党。我要找回我们党在民国建立前10次起义的那个劲，那个精神。我渴望团结，有什么意见，今天就提出来。这个党章草案我已经看过了，大部分我是同意的，但是有几点，我想请同志们再考虑考虑。一，党员入党不仅要写誓词，按手印儿，还要宣誓服从孙中山先生。这是为什么？我党何时有过这种宣誓效忠一个人的做法？集权呢？这是专制主义。如果我们这样做了，那我们和袁世凯还有什么区别呢？黄克强，这是党的会议，你怎么能够攻击党的领袖？克强，你接着说。我黄兴
愿意终身追随孙中山先生。可是先生这种做法，我不赞成。还有，在这个党章中，竟然把党员分成了守义党员、协助党员、普通党员。相应的呢，他们被称为元勋公民、有功公民、先进公民。而在这个时期内不加入咱们这个党的，是不具备公民资格的。先生，不要紧的，别生气，问题会得到解决的啊。这样一个让全党效忠一个人的党，把党员分成3、6、9等的党，党员和群众竟然享有不同权利的党。我想问一下孙先生，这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党？是古罗马的贵族院吗？这还是不是那个以平等、博爱、自由为旗帜的共和革命党呢？黄克强，如果不是你，2次革命不可能失败。今天你还有脸在这里攻击我们伟大的革命导师？你把话给我说清楚。我倒要问问你，你这日本豪宅是从哪儿弄来的？买的。钱从何处来？对，你把钱的来源说清楚。你说说，我钱从何来呢？这我不知道。可是我知道的是，在2次革命当中，孙先生要亲赴南京建立革命大本营，可是你却把孙先生捐来的钱抢着去，请问这里没有什么问题吗？血口喷人！购买军火的款项都是我一人经手，黄将军就没摸过1文钱。我最恨落井下石。共和革命期间，有人也曾给我造谣，说我把筹得的款项吞为私有。现在又来诬陷克强。我把话说清楚啊，今天这个会啊，是总结教训。无论你的意见是如何尖锐，啊，都开诚心，不公道，不能搞秋后算账。先生，克强，你接着说，接着说。先生不跟我算经济账，怕是日后要跟我算政治账。这是党章，不是账本。你对他有不同意见，对我有不同意见，可他是要党向前走。啊，不同意见可以讨论吗？孙先生，你应该了解我。我黄兴素性愚拙，原则所在呀。随先生之言，我也不敢苟同。不管你是谁，都不能让我反对自己立誓坚持终生的平等自由主义。讨论一下总该可以吧？只要你坚持把极权主义写进党章，我黄兴就跟你没什么好讨论的。
海运筹帷幄，南北议和，就没有今天的共和国。请投袁世凯一票，投袁世凯一票，请投袁世凯一票，缔造共和第一人。请投袁世凯一票，投袁世凯一票，投袁弘一票，投袁世凯一票，投袁弘一票，请投袁弘一票，投袁世凯一票，缔造共和第一人。袁世凯。南北议和是袁大统的功劳。一票，投袁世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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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票。我说李公啊，说起这竞选啊、民主啊这一套，我不习惯。一样的，一样的。大总统，本来我也不想参加什么竞选啊。我呀，一琢磨，这民国的民主政治，不能让大总统一个人孤零零的呀，总得有个对手啊。其实，我哪里是大总统的对手嘛？嗨，李公啊，你说笑了。说起这当世英雄，过去嘛，3个人。这孙文是头一个，可现在他在国内成了个死人，就剩下你和我了。不敢当，不敢当。何必英雄气短呢？李公是武昌首义，英雄盖世。我先敬李公一杯。来，给李公换一个杯子。今天到会的选举人为759名，超过总数2/3，故选举有效。现在请各位议员开始填写选票。李公啊，我记得《三国演义》里，曹操煮酒论英雄，说尽天下英雄，却是都不放在眼里，唯独对刘备，那是佩服的五体投地。走啊！刘备确是英雄啊。那李公您呢？哎呀，大总统。我说过，我本来是不想。书里说，当时一声霹雳，刘备大惊失色，手里的酒盏落在地上。哎呀，今天天气很好，一丝风都没有。难不成李公真的醉了？袁弘失礼，让大总统见笑了。
袁世凯1票，袁世凯1票，黎元洪1票，孙文1票，袁世凯1票，孙文1票，小凤仙1票，小凤仙1票，袁世凯1票，小凤仙，小凤仙是谁啊？怎么听起来像个烟花女子？袁世凯1票。袁世凯把松坡留在北京，松坡没有事情做。这小凤仙嘛，是松坡的红粉知己。1票。你说的松坡，就是蔡锷将军吧？1票。听说他是先生的弟子。小凤仙。不管怎么说，把这么神圣的1票投给一个妓女，这不好，不好。这才是真民主，不论出身，机会均等。我们要选袁大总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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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要选袁大
杨先生，我刚才看到您选票上写的袁世凯。要是先生当初就知道袁世凯会使出这么下三滥的手段，还会再写他吗？这不大可能吧？袁世凯，他毕竟不会这么下作。大总统，志臣啊，选举结束了，第二轮开始了。你什么意思嘛？你看你，说嘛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说，第一次选举，没有任何一个候选人选票超过3/4。这一次，将在2个得票最多的人当中再度竞选，谁得票多，谁当选。那是谁跟谁啊？是大总统和副总统。你再说一遍。啊，是大总统和李副总统。什么？咱俩，哈哈哈，哈哈，哎呦，又是咱俩，好啊！怎么会呢？啊，怎么会呢？哎，哈哈哈，怎么不会呢？一个2次革命，咱们剔除了孙文，这回，这回不知道咱俩谁把谁给剔出去。不敢，不敢。大总统看望大家来了，都辛苦了啊！诸位在这儿为我们国家的宪政出力，我很感动啊！哎，诸位，坐。我想问问诸位，这新宪法的中心意思是什么？民国是3权分立，立法、司法2权制约行政权，这就是宪法的本意。这位是罗文参议员。
是议会选举出来的。知道，我们打过交道，对吧？听说，在南京临时参院的时候，你一直跟着孙文，那你一定知道，孙文把民国初建的10年定为训政期，是什么意思吧？训政就是让民主政治深入人心。好，说得好。可这需要时间。民国初建才2年，搞一部新宪法时机还不成熟。我的意思，这一回就不搞什么新宪法了，就把你们在南京弄的那个临时约法完善一下，搞出一部新约法，这才是训政期切实可行的国法。可是孙先生说要训政，并没有说不要正式宪法呀。我说不要。大总统，这个事情是不是不要急于定下来？这事儿就这么定了。这是行政权干预立法权，大总统违法了。我早就违法了。根据临时约法，我向洋人借钱没通过国会，违法了。孙文发动2次革命，我向国民党宣战，也没通过国会，更是违法了。可我要是不敢违法，就整天听你们在国会里瞎嚷嚷，贻误了战机，这国家恐怕到现在还是山河破碎，生灵涂炭。你们还有时间在这跟我顶嘴？切！大总统，大，咱们还是知心的。来，我来介绍一下，过来。这几位都是前清资政院的人，都懂得宪法政治，来帮忙你的忙。没这个必要吧？大总统提出7条临时约法增修大纲。第1条，大总统有宣战权，与外国缔结条约权，务拥经国会同意。这不是强权政治吗？梁先生。第2条，中华民国官制官规由大总统制定，务拥经国会同意。第3条，中华民国实行总统制，